先进腿呀！你这我干嘛？我要睡觉。臭小子，你在干嘛？你还看？啥也不是。这不就好了吗？吹个头都不会。哎，我得上岗，快！上岗，快！啊，终于掉了！你这臭小子都给丢掉了！我最后转移的原因吗？这臭小子，喊那么大的都听不到。阿公终于到家了。阿公呢？喂？哦，快递到了。好，我马上过去拿。